来，大家注意看，在这个电饭煲里啊，咱们给它加入1勺、2勺、3勺、4勺的面粉啊，加入进来以后呢，咱们呢准备2个鸡蛋。打鸡蛋之前呢，像我这样啊，在手里给它摇一摇，这样呢，这个蛋液和蛋壳分的呢会比较彻底啊，它不浪费。然后咱给它打在这个电饭煲里啊，1个、2个。好，这个鸡蛋呢打完以后啊，咱们准备1碗温水啊，就以刚才加面粉这个勺子为例，咱们刚才呢加了4勺面粉，咱就给它来上呢4勺的温水，1勺、2勺、3勺、4勺。好，水加完了以后呢，咱们喜欢吃甜的啊，可以给它多来点糖。正常呢，就我这种小勺，咱给它来上3勺就可以了，2勺、3勺。好，加入进来以后啊，咱们呢给它加酵母。这个酵母啊，您听我说，一定要去选择那种高活性耐高糖型的啊，不然呢，这个面很容易发不起来。我这一包呢正好是5克，咱给它打开啊，然后呢全部都给它倒进来就可以了。然后啊，咱拿筷子啊，这样顺时针转个圈的给它搅拌均匀。这个面糊呢，咱们一定要多搅一会儿啊，把它里面这些食材啊，还有酵母呢，让它们充分的融合在一起。今天呢，我给大家分享一个面食的新吃法啊，做法呢特别简单，比那个蒸馒头还要简单呢，而且呢特别好吃，全程手不沾面。咱把这个面团啊，给它搅到这种状态，看看特别的光滑，有筋性啊。咱们在家呢，跟着视频学做菜啊，一定要灵活一点，对不对？家里那个面粉，每家每户的吸水量都不一样，而且呢，这个鸡蛋大小它也不一样，是不是？根据我这个为标准啊，觉得这个面糊呢没达到我这种干稀度，咱们再适量的往里加一点水或者加一点面就可以了啊。接着直接呢给它扣上锅盖，不要通电啊，咱把它醒化一下。我们这边这个天气比较炎热啊，也就是个20分钟，我就已经醒化好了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醒化的效果啊，看看这个呢就是2倍大啊，完全有刚才的2倍大小了。这个时候呢，咱们找一双筷子，这样啊给它搅拌搅拌，看看里面全是这种大的蜂窝眼啊，咱们一定要顺时针搅拌，把这里面这些气体呢都给它排空。这时候呢，咱们可以在里面啊给它来上一点食用油，这样呢凉了它不会变硬啊，会更细腻一点，而且呢方便后续更好的脱模。这个时候大家看一下啊，它又恢复到刚才这个大小了，这就证明呢这里面的气体咱们已经给它排空了啊。这时候呢，咱们给它扣上锅盖，2次醒化一下。这一步呢千万不能省略啊，2次醒化的时间呢大概在15分钟到20分钟左右。2次醒化好以后呢，咱们在上面啊给它点缀上一点黑芝麻、红枣啥的呢都可以啊，我就撒点黑芝麻。接着啊，咱们直接呢扣上锅盖。咱家电饭煲呢，如果说有这个蛋糕键的情况下，咱就把它调到这个蛋糕键上面啊，哎，这么给它一调，然后呢按开始就可以了。家里电饭煲没有这个选项呢，可以用这个杂粮饭或者呢柴火饭都可以啊。中途就不用管它了，等它跳闸，咱就静待美食的出锅啊。现在咱们这个电饭锅已经自动跳闸了啊，我们来看一眼这个发糕蒸的怎么样了，看看，哎呀妈呀，这家伙长得看看新鲜的啊。咱们垫个帽吧啊，把它扣出来看看，哎呦，很顺利就脱模了，一点都不粘。看这个金黄的嘎巴，我告诉你啊，这嘎巴老香了啊，把它翻过来，看这大发糕。看咱这大发糕啊，胖乎乎的啊，都不舍得切了，真漂亮。但是呢，还得给它来上一刀啊。咱们看看中间那个效果怎么样？哎，就是有点烫手啊。来，咱们大家一起来看一下啊，看看这个中间的效果。哎呀，全是这个大蜂窝眼啊，用手一按，迅速的就能回弹啊，这个效果真是特别棒。如果是满分是10分的话，这个大发糕你能给胖虎打几分？